圣经爱真深，除了付出，也搁都爱坚持。过去生中有安尼的累积啊，今生呢就有福报啦。福报毋是一定钱真多，福报呢就是会当当到先知识。气象学彭博士来跟大家分享七月份啊，我先预约分享这个影片。我们今年呢要提倡集中普度，而且呢我们要一起来推动新纸钱三烧。干净烧就是各县市环保局推动的纸钱集中烧，适量烧就是要减少金纸的分量，类似用一张2000元取代20张100元的概念。替代烧就是用贡品来代替烧金纸的意思。大家要请合掌哦。大转轮王，小转轮王，金轮银
上人的演绎，透过精华的影片，一起感受佛法之美。刚来帮助破难的人，好不好？好。让我们一起走入慈济大世纪，守护生命。Oh.
Thank you.
是一个心念，希望人人啊要有这样的接受前程，人一定要把这一面心好好的照顾好，人与人之间呢要赶快情化彼此爱的互动，全面关怀，安身安心，安身安学，做到彻底。No.
为作感恩。希望咱把这份虔诚的心，给伊凝聚起来，予咱大家会当祈求社会风调雨顺，社会祥和，一切拢平安哦。今仔日吼，咱的活动到这里告一段落来。坚持善念佛。